一夜之间，多辆轿车的汽油不翼而飞，油箱好几个眼儿，哗哗往外淌油。一次加油让现场所有人都惊恐万分。现场有很大的汽油味。犯罪嫌疑人为何铤而走险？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伸向轿车油箱的黑手。2015年12月2日早上7点左右，家住辽宁省大连市保税区玉新家园小区的王先生，像往常一样准备开车上班，车就停在小区旁边一个无人看管的停车场里。王先生走进自己的汽车附近时，一股刺鼻的汽油味扑面而来，但他也没有多想，打着了火就把车开出了小区。没想到意外发生了，上车一开车门，打火就走了1-2千米，完了就发现怎么油表灯这样的。就觉得不对劲儿，油表报警灯突然亮了。王先生记得昨天开车回家的时候，车里的油表显示油还有一半，怎么会突然没油了呢？由于着急上班，王先生就决定先把车开到附近的加油站加油。没想到刚刚开始加油，加油员的一句话让王先生惊恐万分。正加上油完，加油员就喊说：“大哥，完你个油箱漏油了！”我赶紧的完就把车开在那加油站那道边，趴车底一检查，油箱好几个眼儿，哗哗往外淌油。汽油是从油箱底部的小孔中漏出来的，加油站工作人员迅速把漏出来的汽油用沙土掩埋，再让从事装修工作的王先生找来几个木塞，把油箱的小孔给堵上，随后把车开到了加油站附近的路边。太后怕了，你不但是损失点油的问题，你要是一旦着火了，你这个车能烧了，再给加油站给引着了，那就危险大了。此时在场的人员都惊出了一身冷汗。如果刚才有任何的火星或者静电，甚至有人打电话，加油站就有可能起火，发生重大安全事故。王先生怎么也想不明白，为什么会有人从车底部给油箱打孔？难道是自己得罪了人？后怕的王先生赶紧前往亮甲店派出所报警。问我住在哪个小区，我就说住在我们亮甲店那个裕景家园小区。完，那警察说妈，那小区好几起了。王先生报警后才知道，当天晚上并不是只有自己车油箱被打了孔。就在12月2日凌晨至清晨，亮甲店派出所陆续接到6位车主的报警电话，他们与王先生的遭遇如出一辙。中午下来开车，走刚开着嘛，走几米吧，一个陌生人还告诉我说你油箱人捅了，开不了。一早上他下来嘛，他们都知道，因为小区里面挺多车不是被扎了吗？完了我一下来一看确实扎了。一个晚上同一地点有6辆轿车的油箱被打孔偷油，这在大连本地是从未发生过的。截止到2015年，大连一共有轿车150万辆左右，如不及时破案，将会产生恶劣的影响。为此，亮甲店派出所立即将情况上报给保税区分局。由于案件会对社会造成危害，经分析后决定，保税区分局将责成刑警队组织警力对这起案件进行研判，并立即赶赴案发现场，对当事车辆进行仔细的勘查。现场有很大的汽油味儿，头天晚上可能下点雨，就下雨也没有把这味儿冲走。后来咱那民警就是爬到车底下看了一下，油箱就有很多洞，都有明显的油污、油渍那么一个区域。警方通过对现场的初步勘查，并没有得到任何有价值的线索。此时现场周围聚集了很多小区里的居民，由于地上还有未干的汽油，存在安全隐患。为了避免危险的发生，民警封锁了现场，并联系消防队前来处理，同时调取了小区停车场周边的监控，试图找到些许线索。停车的位置是一个监控的一个盲点，没有。因为晚上嘛，环境是比较暗，光线不足，每个车辆过往都是比较模糊的。好在我们在周边有一个我们公安局建了一个查处录像，我们主要是围绕这几个录像排查。几辆汽车的停放地点位于监控的盲区，所以并未记录下偷油的过程。为此，办案民警只能调取小区周边公安建立的卡口监控，果然有了新的发现。这辆车未悬挂车牌，在很短的时间内反复出现，这条信息就是引起我们怀疑。这是一辆市面上不常见的比亚迪 L3 型轿车，而它为什么会在短时间内多次出现在同一监控画面中呢？并且它的活动范围又是在案发现场附近，中间还没有任何人员上下车，这一系列不正常的行为引起了民警高度警觉。这辆车到底跟本案有什么关系呢？
民警随即调取小区周边路段的高清监控视频，在其中一段视频里，警方果然有了重大的发现。我们通过高清探头看清车内有3个中年男子，在车的后排座还有大量的盆和导管，这些东西就引起了我们这个怀疑。这个车离开现场之后是直接通过国道离开我们辖区，所以说我们认为这个车可疑性非常大。车上的3个人会是12月2日晚偷油的犯罪嫌疑人吗？根据警方的判断，车后座的油桶里装的很可能就是受害车里的被盗汽油。为此，办案民警决定先对这辆可疑的车进行追踪。但是由于停车场的监控死角没有拍到作案过程，高清视频里的司机跟副驾驶戴着口罩，还有遮光板的遮挡，也没有详细的面部特征。嫌疑车没有号牌，没有固定的行驶路线，最后消失在监控视频中，这让侦查一度陷入了僵局。办案民警又该如何找寻嫌疑车辆呢？暴力盗油，犯罪过程却蒙上层层迷雾，关键线索让嫌疑车即将浮出水面。请继续收看本期《平安365》，伸向轿车油箱的黑手。经过分析研究呢，决定对同类型或者相似类型的这个轿车进行一个再次摸排。一天可能是几万辆，近1个月的这个信息，那车辆是更多的，那是几十万辆，把相同的比亚迪车全部提出来。民警对案情重新梳理，将保税区道路近1个月的卡口监控全部调取出来，逐一对比，寻找外形类似的比亚迪 L3 型轿车。但在每日近万辆的车流中寻找嫌疑车辆，如同大海捞针。我们摸排出了几辆车，型号有类似或者是相同的，但是呢效果不是很好。有几辆车呢悬挂了假的号牌，因为我们查询了以后，这个车牌和车型不符。好不容易找到的线索又再一次中断，案情再次陷入僵局。嫌疑车辆究竟躲到了什么地方呢？就在民警继续找寻嫌疑车辆行驶轨迹的时候，一个号牌引起了警方的注意。这辆车呢悬挂了车牌，但是车牌后部是折叠过去的，就是它后边的几个数字呢看不见。辽 B44并没有被遮挡上，后3位号码无法看清。但是通过警方对卡口照片的比对发现，车上标签粘贴位置、座椅坐垫等细节与案发时的嫌疑车辆相吻合。通过放大后的高清监控也可以看到，后座摆放的类似作案工具、盆、导管等物品。民警确定这辆车有重大的作案嫌疑。但是由于车牌号无法看清，那么办案民警要如何找到这辆车呢？我们根据这个车前面的几位数进行模糊查询。我们通过这个公安网信息比对，把同一号段的车进行了一个摸排，发现了只有1辆比亚迪 L3 型轿车。民警通过公安网对辽 B44模糊查询对比，终于确定这辆嫌疑车的车牌号为辽 B444L5。通过对号牌的追踪排查发现，此车牌注册在一家汽车租赁公司。侦查员就追及到该公司，对这辆车进行了一个调查，调取了这个车租赁人的这个信息。因为我们有探头的照片，就是他车里面这个人的这个体貌特征，我们进行了个比对，发现这2个人应该是同一个人。每一个租赁公司的这车啊，它都有 GPS。我们根据这个以往历史的 GPS 轨迹和我们卡口所掌握这车的行驶轨迹，我们进行比对，结果发现是完全吻合的。民警通过调取辽 B444L5的租车信息，确定了嫌疑车是由一名叫张某的男子长期租用。该男子体貌特征与高清监控中嫌疑人完全吻合，租赁公司的每一辆车都有相匹配的 GPS。通过调取嫌疑车辆的 GPS 行驶轨迹查看，与民警追踪的车辆轨迹吻合。这一发现确认该嫌疑车辆从2015年9月至12月期间流窜于大连市内普兰店、瓦房店等地，通过悬挂假号牌多次作案的事实，我们就围绕着这个人展开调查。因为跟他一起作案的，那肯定他的身边比较密切的人，我们就通过各种方式把他的家人、亲戚、朋友曾经有过案底的同案，我们都逐一调取、逐一排查，通过照片进行逐一比对。通过定位嫌疑车辆，确认租车人张某为其中一名犯罪嫌疑人。民警随即兵分2路，一路通过调取汽车租赁公司的 GPS， 对嫌疑车辆进行定位，实施24小时跟踪。
另一路从公安网调取租车人张某的家人、亲戚、朋友照片信息，逐一排查，最终确认了3名犯罪嫌疑人：张某、姜某、陈某。嫌疑人身份确定之后，制定了一个详细的抓捕计划，必须在最快时间内抓获犯罪嫌疑人，消除受影响。抓捕行动拉开序幕，前方跟踪嫌疑车辆的民警传来消息，发现一名体貌特征与犯罪嫌疑人张某相似的人。驾驶着嫌疑车在金州区与开发区之间徘徊，民警立即决定先对嫌疑车辆的驾驶员实施抓捕，但是没想到的事情发生了。站住！开门！抓获的司机并不是警方掌握的犯罪嫌疑人之一，而是张某的朋友陈某某。这什么东西啊？什么东西？大点声！大点声，没人说。什么？病毒是吧？那我们在搜到他的身体的时候，在身上携带了一些病毒，说这人可能还跟涉毒有关。民警从这名男子身上及其住所发现了少量冰毒，原来该男子在当晚借了这辆车进行毒品交易。民警阴差阳错地破获了一起贩毒案件。贩毒人员陈某某在警方的突击审讯中交代，他与另外3名犯罪嫌疑人有很长的吸毒史，但偷油的案件他并没有参与。同时交代了张某等人的临时住所。民警随即重新制定抓捕计划。由于犯罪嫌疑人吸食毒品后会产生幻觉、亢奋等行为，可能对抓捕人员或者周围百姓带来危险，警方决定由大连市拦沙机动队协助抓捕。吸毒人员他有很多的不定因素，吸毒的过程当中，他可能产生亢奋的这个心理，对我们抓捕可能带来一些困难，也有可能对周围的老百姓能造成损失。叫什么名？叫什么名？看，走，低头。此次行动，大连警方将犯罪嫌疑人张某抓获，并于当天分别抓获了犯罪嫌疑人姜某、陈某。至此，在警方12月2日接案后的72小时内，把以张某为首的盗油团伙全部抓获归案。其后，民警在张某的临时住所找到了油管、假车牌及手持电钻。后来又在其住所附近的空地上找到了很多2.5升的油桶，油桶均已被偷来的汽油装满。在证据面前，张某对自己的罪行供认不讳。一念之间，嫌疑人走上犯罪的道路，我们又该如何提高轿车的安全防范？请继续收看本期平安365，伸向轿车油箱的黑手。我以为我养车了，我也知道那油箱挺贵的，实际到了价值还没有油箱贵，就准备不干，我说再不干了，叫一声，我就准备失手了，结果还是被关进来了。那您那个吸毒跟这个偷油的这个有关系吗？有。张某1977年出生，辽宁省普兰店人。据张某说，几年前他在老家做承包大巴车的生意，最多的时候承包了20辆大巴车，一年少说也有300-400万的收入。生意最红火的时候，2天就可以买一辆奔驰轿车。有了钱，一些酒肉朋友也就多了起来。在一次去 KTV 唱歌的时候沾染了毒品，又在朋友的介绍下参与赌博，最多的时候一晚上能输20万左右。深陷其中的他渐渐地发现，在不知不觉中自己所有的财产被败光了。主要是就是吸毒吸毒脑又飙了，啥事都想干，趁虚不睡觉。那时候买车2天我就买了个奔驰，现在客户在高三大队。从那以后我就彻底破产，以后我欠银行贷款还不起，我把房卖了，我老婆就跟我俩离婚了。据张某讲，与妻子离婚让他醒悟过来，欠下的300万元赌资被自己卖房卖车一点点还清。本想着去租辆车干点出租的生意，但是被毒品麻痹的神经却时刻折磨着他。吸毒导致自己连给车加油的钱都没有。由于他离婚不久，很想念自己的孩子，但是苦于兜里没有钱，车里没有油，就想到用偷油的方式给自己的车加点油，没想到就此一发不可收拾。一开始我就
不知道是有塑料油箱，我发现有塑料油箱才敢干，要是铁的油箱就不干。一般就选国产车，就是那个树脂的，往站头一进去就开了。经过几次尝试，张某找准了几种国产、日产车型，因为这些车型油箱底部是塑料的，可以用电钻钻几个孔，不会产生火星，造成危险。再用皮管把油吸到桶里，这样倒取油之后，一部分加在自己租来的车里，另一部分可以拿去卖，平均一次可以卖到700元左右。尝到了甜头的张某，随后找来了自己的赌友陈某和姜某一起偷油。从9月到11月期间，作案多起，本想用偷油的钱来给前妻孩子贴补家用，但是这一次却落入了法网。他现在几岁？7岁。你看到他之后，他认识你吗？认识。他告诉爸爸，我都挺好，你有德，你自己好好干活。孩子现在还小，我不会让他知道的。等我缓1年，出狱后缓1、2年再说吧。轿车打孔盗油案并不多见，3名犯罪嫌疑人也得到了应有的法律制裁。但是这起恶性事件背后所折射出的安全隐患是不容忽视的。除了公安机关要加大对此类事件的打击力度之外，我们又该如何更有效地做好防范措施呢？建议居民把自己的私家车停放在正规的停车场，也建议相关主管部门加装全方位的监视监控系统，这样能够有效地防止类似案件的发生。2016年4月6日下午，云南省大理州消防支队的队员们终于在苍山洗马潭附近找到了被困游客王先生。王先生今年45岁，趁着休假独自来到苍山游玩，却因走出景区规定的游览范围而迷路，已经被困了2天2夜。虽然只有脚部受伤，但已神志不清。消防队员将王先生固定在担架上后，迅速架起绳索进行转移。哎呀！4个小时后，救援人员成功地将王先生转移至山下。平安365提醒广大游客，在旅游时一定要按照线路规定游览攀爬，避免危险的发生。